何尚未道破，公審不過似新聞的性質，教你怎麼最高那根繩索送給誰勒索並未明確，人恨鬥錢縱醜惡，卻又始終相信各種幻覺。開口卻只會發現信心被舊時束縛，他人全沒感覺，從債上騙過秘密期見過，才是箭在量度，轉後又逢來新天地，從何回到你道德的高地，受害也何嘗逼不得已先還原是真理，死天佢校園為陰影去躲避，假裝明白追查過就義，動客扮全知，壞人可會進墓地，混惡裏無奈中不易，未讓我遺憾亦慨嘆這7年，就害怕其實奮力喊聲擁護作緊可以點，再想到未來沒有未來實踐，腦內全是難受的畫面，可怕是人心謊言不覺是欺騙。寫出衫去紀念這青春，哪個想活過？哪可料到黃色一切紅毒漫沒會醉與洗禮，碰謠言像真諦，寫出衫的每處被永久純正到失去聯繫，快樂我願給收貨，所有愛念沉默心中不服，隔絕到祈禱捆綁雙眼燦爛。偏執，別不去舊時，亦始終要畢業。終生遇過的人有人話，別再讀明波，別如仿似在受壓，直正到離別得低調。大合照無謂樣次再多幾條，就畫個同學每段相與不願看到真實也想有眾人熟到入懷念嬌，全部何曾容納過一秒，終究便離開，強顏怎帶着歡笑？老師那陣時美國合群便走，愛是靈魂內迷惘失手，家破像門上紅油，能復甦只有夢遊，回望年月中。